别叫，我老实点。嘿嘿，本来是预防黄老板耍赖的陷阱，竟然派上了这个用场。老大真是猪。对，一定要让你把我的衣服洗干净。哎呦，卡卡，现在不是计较这种小事的时候了。肥龙，把那个女孩带走。放开我！记住，如果你们再来捣乱，这个小姑娘就死定了。放开我，快救！你给我好好待着，别想逃跑。这两个坏蛋好像都喝醉了。绑好了，绑紧一点，要是再出问题，我就把你们丢下海鱼。我已经打电话给博士了，你们就等着被抓吧。老大，怎么办？不如我们通知黄老板换地方。博士怎么还没有来？黄老板，您走好啊，下次再来。你看，快把东西交出来，否则我就把它丢进海里喂鲨鱼。